我你的上帝来守的安息，即日你甲你的囝、查某囝、奴仆、女婢、精生，以及踮伫你中间的出外人，一切的工拢毋通做，因为六日来耶和华创造天地海，甲迄其中万物，第7日就休，所以耶和华赐予安息日，设立以做成。这是咱请本堂的题目师来讲道，伊要讲的题目是享受安息日，安息圣日第一套。咱同心来祈祷，主必听咱巴别上帝，阮感谢伫过去即礼拜中间，虽然阮有经过即个台风、风台的即个威胁即个，但是阮拢得到平安，献上阮的感谢。今仔日主你阮的福气，过来敬拜你，也献上阮的感谢。今仔日阮是开始阮今年第2摆的灵命操练，像是阮也有召开临时的会会，要终极的改选。阮求主你的灵，甲阮相甲做伙。阮透过灵命操练，阮通甲主建立更较亲密的关系，会当更较明白主你的心意。阮伫即个终极改选中间，会当求主你掌管伫这事顶面。伊想使阮每一项谦卑、敬虔、顺服的心，要来领受你的话语，也想使阮属灵智慧，互阮会当明白。祈祷靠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大家平安。咱今仔日是临时会议选举，因为咱人多，所以咱中间已经先投票，所以伫这所在要向大家来呼吁，你的票还未投的人，请你手举起来，后壁人甲伊票收去吼。因为咱的票位11点10分，咱就开始要算票啊。然后咱后壁值日的张罗伫咧无？伊个延续，你后壁甲因讲，互因爱投票煞才会使入来，无因会袂符互咱算票。但是伫遮你的票还未投的人，请你手举起来，甲因票甲伊收转去。还未投是爱算袂？写好的人，恁手举起来，咱后壁的人咧服务。咱服侍人员甲伊收去吼，若还未写、还未投人去外口投吼，还未投人去外口投，空白票莫交转来。空白票莫交转来，你还未投人，请你去外面写好再入来吼。若写好人，请咱举起来，互因甲伊收去吼。延续伫后壁看，伊若还未延续听吼，不要。在外面投跑才进来哈，有无楼顶好未？还未投票人，咱去外口投票吼，投票了再入来吼。咱内底是咱安静来礼拜，咱莫阁做遮个代志吼。若好人，咱请交出去吼。礼拜中间咱就莫行来行去吼。咱本来设计会当安尼时，其实咱前几啊年咱实施了袂歹吼。咱后壁可能大家时间上会配合，无一定遐尼精准伫咧吼。望咱逐人学习，咱敬拜时就是咧敬拜。咱做这代志是9点50咱就开始啊。所以其实咱有真正充足时间，互咱逐人做这代志吼。望逐人当配合吼。咱今日伫这所在，咱所要学习，为即礼拜开始，咱有讲要安息，咱享受安息。咱要来讲到用4讲的时间吼，安息日是以前咱咧所讲安息日，但咱即摆已经无讲安息日，这过程到底是安怎来转变，以及上帝心意到底是甚物，是咱要来学习的。咱敬拜讲，咱来到伫主面前，应该将咱的即个包袱、咱的重担，爱下伫即个所在，交互主耶稣，然后咱应该真安尼得到安息，得到安慰，要倒转到咱的厝里。但是为什么咱常常袂当安尼？以前安息日是即个意思，你会到伫主的面前。咱最近伫《四民小要》里讲到讲第4届是甚物？就是你来守安息日。通常咱拢讲到守安息日，咱就停起来，毋通袂记咧。后壁佫讲呐，守安息日最圣日。安息日是要创啥？是最圣日的。毋是讲你完全伫迄个所在休，啥物代志拢莫做迄种安息。你乃是爱甲主伫迄个所在来见面，领受着主的恩典，领受主的疼，领受主的即个
即个指示互你，然后你通去行后壁的路，这才是咱安息真正意义伫咧。咱今日第三个要来学习即个部分。守安息日是十条诫中第4诫。今日读圣经在讲，任何工拢袂使做，因为上帝祝福伫即个安息日，要甲伊称作是一个圣日。但是咱却发现咱现在并无咧守即个安息日。为什么原因？是因为主耶稣为着咱世间人赎罪了后，伊为着咱定十字架，然后伊过活是伫7日的第1天，所以基督徒不再是守迄个旧约的安息日，安息日其实就是拜六吼，第7天。咱顶多是守7日的第1天伫咧吼。但是即个安息呢，并有然有效。虽然咱看的敢若是第7天才守安息，但是主耶稣甲咱讲，恁既若着无别人担的通照顾我要互恁安息。所以主耶稣伊求咱将即安息来，只不过毋是亲像早时所讲，伫即个安息日的时阵，才是即个安息日的。犹太人，咱看犹太人，因只爱非常遵守即个10条诫所规定的，守安息日，因就守安息日。你若去到伫圣地时，你若入去因大的即个旅社的时，你会看到伊特别一个顶，即顶头写Sabbath，就是安息日的即个专有名词。你迄时阵，你咧甲饲落去，还是伊会做喺你倒起来，比如讲今仔日是安息日，已经开始啊，你就要守安息日。那犹太人伊的安息日是为啥？伊每天的开始是伫太阳落山的时阵开始，所以若拜六是安息日，因就是拜5的太阳落山迄个时阵，差不多5点6点就开始因的安息日，一直到拜六的太阳落山的时阵才结束，这是因的安息日。所以全世界犹太人因伫拜5要5点6点以前要赶到厝里去，然后伫因的厝里内底过安息日，因袂使阁出来。伫迄中间，因就照着因安息日所爱做去做，一直到拜六的即个太阳落山时，因才开始恢复因的正式的即活动。当因遮尔啊遵守的时，你想伊是毋是真正得到安息？其实因是非常受到捆绑的咧，因无真正即个安息的咧。因为对即个10条诫，敢若讲你着要守安息日，安怎才去守安息日？无做啥物物件，还是做啥物物件才属伫守安息日？因为毋知，因就开始问即个列比讲，阮着要安怎才算守安息日？列比就想东想西，就甲伊讲啊，你着安怎？你着袂当啥？你着袂当啥？包括你行路袂当超过1里路，所以到新约的时，主耶稣毋知讲，若来你陪伊行1里路，你来陪伊行第2里路。迄个1里路就是即个意思来的。因为因安息日敢若会使行1里路，超过就算你做工啊。啊，佫有其他物件算做工无？伫旧约的时阵，点火算做工，所以因伫即个太阳下山以前，爱等到前，紧甲火拢点起来，因就袂使佫点火啊。但是到现代无火通互你点，开电火有算做工无？因就照安尼推来讲，安尼嘛是算做工。所以犹太人我拜六暗暝等于电火拢先开的，因即中间袂使佫开电火，甚至因若讲有人讲冰箱嘛袂使开咧。哇，这讲啊到这安尼，其实敢足奇怪。啊，问伊讲坐电梯会使饲电梯袂？因讲袂使。你感觉会足奇怪对无？所以因入去的时阵呐，因的管理员大部分拢毋是犹太人，所以替因饲的安尼，逐站拢饲的安尼。啊，你若不行，你入去的时阵拄啊好是无人的时阵，要安怎？伊就徛遐等，徛伫内底等，等到有人来的时阵，安尼因就才产生即危险性伫咧。所以尾仔因佫解释讲，嘛你若用手饲的时阵算做工，啊若过一站步的时阵就无算安尼啊。所以因即摆用即个咧饲，安饲第几楼？你感觉听起来足好笑的对无？但是事实因就是安尼，因真正要守安息日，敢有真正得到安息？无。伊颠倒受到那捆绑，这限制这限制这限制真大堆拢袂当，所以因无办法伫遐真正得到安息。但是咱倒转来看咱基督徒，咱虽然无守安息日，啊你毋知伫主日的时，你有感觉你有得到安息？咱感觉咱的即个主日颠倒足无用的，平常时无用公司的代志，啊上班的代志，这休困的时间是哇，另外佫一个活动开始啊，啥物一大堆开始。啊，是咱足侪时间咧，开始伫遐真无用的聚会啥，颠倒无通得到这安息。到底啥物叫做安息？我想这是咱第一个爱来注意的代志。
上帝的心意是咱得到安息，那是安息是甚物呢？所以咱按算用4遍的时间伫遮来三个学习。头一个是即个安息，伊的来，伊的起头源头到底是甚物？伊的意义到底是甚物？伊的演变到安怎是？这是咱今日要学习的。第二，既然这若是上帝所甲咱的命令，安尼咱的上帝是倒一款的上帝？伊会当供应咱到底是甚物？第三，伫旧约中间足侪节期咧，即搬过节啦、什物祝棚节啦、七夕节啦，遐一大堆这节期，上帝为什么创造遮尔侪节期爱用去守？一定甲安息有关系，所以咱要来学习。那等到咱家己华人台湾人守的这节期的时，到底有甚物意义伫？得到安息是要为什么？伫以赛亚书第30章的第15节底下讲，你要得救，乃在乎归回安息；你的得力，乃在乎平静安稳。即个讲的安息，甲即个安息共款，原文内底是共一字。所以你会当得到归回，就是倒转到伫主的面前，佮得到安息，为着什么？为着要得救啦。所以咱内底要知影讲享受安息，其实你是要享受啥？享受你得救的确信伫咧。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课程，非常重要的灵命操练，咱要三个来学习。咱先来学习头一个安息日的起源，伊的即个意义到底是甚物？其实安息日毋是第10条界线才甲咱规定的，上帝创造宇宙的时就已经规定啊。创世纪第2章第1节到第3节就讲，上帝已经做6工做煞的时，伊就煞了所有的工来定伊做做圣日，就是安息。后壁即句讲啊，因为伫即日上帝停伊一切创造的工就安息，佮头前讲定做圣日。所以安息日毋是以后再来10条界线。摩西带以色列人出埃及，伫这西奈山下面才伫遐讲的。上帝创造宇宙的时阵，就已经来讲起啊。所以犹太人非常的清楚安息日，但是伊知影伊的意义无？伊嘛非常的清楚，伊知影有3个意义伫。头一个意义啊，纪念上帝创造，咱拄则已经看去。第二，纪念上帝救赎。上帝救赎的时阵啊，伊伫带因出埃及的时阵，佫一摆伫遐甲因强调讲，伫《申命记》第5章15节伫遐讲。带因出埃及，所以因为安尼，耶和华你的上帝命令你守安息日，所以即个真明显，即安息日毋是讲我提出来，原来安息日有一个意义伫咧，哎，倒转去个认你的上帝，这才是伊背后的真正意义，就是分别罪性，这个倒转来受到即个上帝的纪念，伊的救赎伫咧。不管是咱信仰，讲的是主要所为着咱的罪，定是伫救赎。旧约中间，因为因受到伫埃及做奴仆，上帝甲因带出来，搬过节甲因带出来以后，嘛是因的救赎伫咧。所以犹太人清楚，安息日头一个爱纪念上帝创造，第二个纪念上帝救赎，毋那安尼，为着以后永远的即种安息，新天新地的时阵，以赛亚书第66章20到23节时，伫遐来讲。犹太人非常清楚，伊守安息日，毋是为着过去上帝创造那定，伊为着现在的救赎，阮的民族受到即个上帝看顾出埃及，继续伫旷野中间的帮助。然后阮有一个愿望是啥呢？新天新地的即种安息伫咧。咱来看咱现在，也是犹太人非常清楚了，咱毋知有清楚啊无？咱看，咱即马无守安息日，咱守主日。这意义是安怎转变过来？原来耶稣伊的过活是伫7日的第1天，安息日是第7日，然后这7日的第1天就是这刷落去迄个礼拜日，伫迄个时伊过活，所以初代教会为着要纪念主耶稣的过活，就用迄天来聚会来纪念伊。圣经中间几样位记载着。使徒行传第20章第7节，保罗伫迄个所在甲因聚会时呢，7日头1日，阮就聚会要擘饼。到伫即个哥林多前书16章第2节，伫遐嘛佫讲呐，7日的头1日，因聚会伫迄个所在，逐人伫遐来奉献，为着要帮助耶路撒冷的即个教会。其实即个主日，毋是伫即个时阵，甚至伫启示录时阵就已经讲着。启示录伫第1章第10节，伫遐讲。伫主的日，就是咱即摆讲的即个主日。为安息日换做是主日，是毋是甲圣经的假释已经无共款？
无，圣经中间其实嘛非常清楚甲咱讲，咱的安息日该做是守主日，伫圣经中间的教示是安尼。马可福音第2章27节到28节，主耶稣家己讲，伊讲佮甲恁讲，安息日为着人来设立，毋是人为着安息日，所以人主也是安息日的主。为着纪念主耶稣，伫迄个所在分别最圣洁日子，就是所讲的所谓的即个安息日的。只不过咱即马换做伊的名词，叫做是主日。伫即个希伯来书第4章第90讲，对安尼看要有安息，互上帝百姓留地，毋是拄啊迄个安息日才是即个安息吼。即个意思是要甲因讲安尼。罗马人书第14章第5节嘛，伫遐个来讲起讲，有人看即日最强，有人看赢过迄日，但是安尼，你的内心你得要定着，你得要认既定基真哦。法务办讲，你要认定，其意见要坚定。你倒一天诚做你的安息日，你家己爱伫迄所在来认定。虽然咱无守真正犹太人所守的安息日，但是基督徒伊应该有清楚认知两项代志。头一项代志就是安息是上帝所设立的，安息的上帝伊做6天的工，第7天伊就休困啊。何况是咱嘛是安息，是正他安息的定义是啥物？你啥物代志拢袂做，安尼叫做安息无？咱到最后，咱会当知影，毋是即个意思伫。第二，主耶稣虽然伫迄个时阵，伊无那些违背即犹太人所讲的即种安息日的规定，但是主耶稣讲，伊毋捌伫迄要来废止安息日。伊伫马太福音第5章17节讲，无你拍算，我来是要废无律法，还是先知？我来毋是要废无，是要应验伊。啥物叫做应验伊？就是画出伊背后的意义伫咧。咱讲真简单的例来讲。你看，你开车的人拢有超速，你甲你翕相，但是头前一定有一支牌仔甲你讲安怎？头前有咧翕相哦，你毋通超速，因为伊要甲你翕相，毋是为着要掠你，是要互你莫超速。所以伊真正意义就是头前甲你提醒一下。这才是律法，这才是宪法，所以甲咱规定的。上帝即个诫命嘛是安尼，伊爱恁安怎做，毋爱恁安怎，毋是为着要甲你刑罚，是为着要提醒你。所以耶稣伫遐讲，我毋是要甲恁讲，你毋通干那照条例咧守尔，你来活出背后的意义出来。守安息日，毋是讲你拢莫做代志，是你要分别做成一段时间，甲上帝伫迄个所在来沟通。有代志发生，你嘛是爱处理啊。所以耶稣捌伫即个礼拜日来医好人的病，伊的学生伫咧安息日枵的时阵，嘛是有摕物件甲伊食，无照着规定行。但是主讲，即个是合理的，因为伊才真正是即个律法背后的意义伫咧。所以，若安尼来看，咱倒转到现在，咱这基督徒，咱无参像早时以色列人伫遐来守即个安息日，咱用主日来纪念伊，咱要互即个主的意义的即是会当成全的时，哪呢？咱爱安怎做？即下骹讲着即4项。头一项是讲，咱会当逐工拢诚做咱的安息日。第二，咱要常常来纪念上帝创造的迄个美好，甲伊的安息。第三，佮感谢主耶稣的救赎。第四，咱来有即个新天新地新安息的即个望。你若认真看即4项内底啊，为第2到第4，啥物甲拄则咱所讲的犹太人伊对安息日的意义的了解。头一个。纪念上帝创造，上帝创造就是上帝所有创造物件的时阵，最后拢讲一句话：伊看最好。所以表示讲，上帝创造的时是上界完美的，所以咱就要倒转到伫上帝常常纪念上帝创造的迄个美好，伫伊面前来安息，佮领受主的即互咱的即种美好。第二，你来纪念救赎；第三，你有望伫新天新地来安息。这3个就是咱拄仔所讲的。犹太人对安息日的了解，咱嘛是安尼了解，但是咱无定伫迄个第7日安息日，咱是天天。毋望你每工拢会当将这遵照你的即个安息日，每工有一段时间，毋是规工，一段时间你会当倒转到伫主你的面前，你就会当互每工享受即个安息日，纪念着上帝创造，纪念着上帝救赎，望以后你有即个永生即个望的安息伫咧。
这是咱基督徒现代基督徒应该有的这个观念伫咧，不再是第拜六的这个安息日那点。所以咱用现代基督徒来看，这个安息爱安怎？咱现在大多数人拢有周休2日，所以咱应该当找一个时间，对咱家己非常方便，非常会当得到安静，咱的心的是真做咱的安息日。甚至你若无一定是这个时间突然发生代志的时，你要换一个时间嘛无要紧，但是你一定要拣一段时间出来，不管是10分钟、15分钟、30分钟，有人甚至搁较久，这拢真好。就是讲你伫迄段时间中间，真做你的小型的安息日，你会当到伫主的面前。上帝毋茫咱休困，迄个安息日是要做圣日，做好日。圣日的意思是啥？就是无受到污染。是单单到伫主的面前，只有到主的面前，才有可能成圣的。所以你爱拣一个时间出来时，伫主的面前，伫遐来成做你的即个安息日，然后你做什么代志？这是咱都要学习即个犹太人。犹太人因就是安息日是啥？拢无出去，关伫厝内底，全家的人组织做伙，伫遐开始唱歌、读圣经。当然，伊的圣经是干那旧约那点，伫遐开始来祈祷。伫遐来立想，伫遐来认罪，伫遐来感恩分享。犹太人的安息日无出去外口，毋是伫遐咧困，就是咧做遮个代志。囡仔开始背圣经。为什么犹太人自主前580年前去用灭国，到主后1948年复国，这中间经过2534年。一个国家灭掉2534年，竟然当搁伫遐来复国，因为因家庭的信仰教育非常成功。因囡仔拢爱背摩西五经，因12岁时爱到苦墙的头前去受这列比因的老师的考试，爱背圣经互因听。咱读的已经读啊不得不起了，但是要背出来。摩西五经、创世纪、出埃及、利未记、民数记、申命记。爱背出来。你若通过的时阵，递一个帽仔，缀一个围巾互你，然后到13岁，你成做律法之子。13岁你就会当投票啊，你就伫律法的中面已经有你的身份伫。就是因为安尼这种家庭的这种信仰的教育的时阵，所以因会当伫遐来成立，而且国家搁重新一摆起来。这个部分就是伫安息日所做的代志，这是咱来学习的。咱来另外拣一个时间起来，分别做圣。伫说来安息是啥？这包括拢总做的，就是你的安息，因为你刚到伫主的面前。你敢有可能伫遐咧甲主的咧交通，你伫遐受气？你无可能啊！你敢有可能伫遐交通，你开始乱想，伫遐咧想空想歹，想要陷害别人啥？无可能啊！你只有存着感恩的心，到伫主面来认罪感恩，迄是你上界美好的时阵，就倒转到上帝早时创造你的迄个美好，上帝看最好的，就是安尼。只有伫主的面前，你才有可能倒转到伫迄种情形下面，然后你伫遐来得到安息。咱嘛是共款，咱来伫咱的时间中间拣一个日学习犹太人的这种做法。伫这个时间中间。你可能会当讲，我毋若做这个时，咱阁有啥物爱注意？咱毋通去做咱日常生活中间迄段时间，迄个时间已经毋是咱即马爱处理，咱即马是分别做成。所以你嘛讲，我敢若无做着啥物代，无啥物贡献，你会当放松你家己，这毋是浪费，咱叫做伊是神圣的浪费，因为你是倒转到主的面前，你不在伫咱日常生活遮个代志，但是你单单倒转到伫主的面前。伫安息日的时阵，咱甚至咱嘛会当享受，敢若其他遮真安尼，会当互家己感觉真欢喜，会感觉无啥物负担，无啥物捆绑的即种生活伫咧。毋是讲咱咧开始休困日到，咱咧安排足侪活动的，结果遮活动颠倒互咱引起足侪即种困扰伫，咱颠倒变做非常的即个无得到真正的即个安息伫咧。守安息日是要互咱来享受着甲上帝做伙，要享受时间，享受即个环境，享受听甲即个团结。这中间你会当，我想每一样拢无共款，你毋只有单单伫遐来
咱伫内室，咱伫来目色即种诶祈祷中间，咱等到伫圣所要进到至圣所伊，迄阵咱拢提醒讲安那，你要单单享受主诶同在。你毋知捌享受过即种时间，迄种平安，迄种喜乐，互你规个人会当得到轻松喜种。只有到你主诶面前才有可能。迄就是咱伫遮主爱讲诶，我要互恁得到安息，佫会当诚做胜利。咱无可能规工拢安尼，但是咱会当伫迄个所在来享受主诶同在，10分也好，15分也好，30分也好。上帝创造宇宙时，就已经以来咱会当得到安息，这是主互咱诶命令。咱有得到安息啊无？这个安息对你来讲是啥？是干那休困无做代志啊？毋是，伊是要互伊称作是一胜利，是好利、神圣的。你只有到伫主的面前，才有可能安尼。但是你着要倒转到伫你的日常生活中间，当你领受着这个伫咱身上的时，你已经甲主有一个真亲密的关系，然后你倒转甲人中间的这个关系。我毋知你捌有即种感受，伫你休困的时中间无？无说你过去拜一到拜四中间的时有请休假一个，即休假的时，结果阮是按算去甲台湾踅一日。你若想我台湾踅一日，你啊，即阵你足无用的，哪有啥物人休困的？开车安尼为东部、花莲、台东安尼倒转来。阮休3个所在：花莲、台东甲台南。但是阮感觉阮伫遐所做代志，我感觉有一个亲的安息。阮拢去甲去甲当地的牧师、当地的教会，伫遐甲因探访，伫遐含伊分享因伫事工中间的，然后伫经过中间当然欣赏着上帝即个创造。啊，我访问同学嘛是牧师，因伫教会中间当然用咱的经验甲伊讲，当着一个足久毋捌看伊伫平湖三甲动工的去甲访问，哇，大家拢非常的欢喜。我感觉这时间经过，敢若无去算着啥物，但是我充满了满足的。我感觉迄就是我的安息。早起因为无时间的限制，就先一个内视目色的这种祈祷，读圣经，读每日研经释义，然后祈祷分享，才开始今仔一天去探访教会，甲同工伫遐来分享。这是我感觉我经过4日的这个安息伫咧。我毋知你的安息到底是如何。主爱咱享受安息，毋是干那伫早时所犹太人所规定的迄个安息日。咱现代已经无可能安尼啊，但是你会使另外拣一个时间出来。咱每一个人拢有绝对有即个时间出来，是你买还是不那点？咱可能讲现代人拢非常的无用伫咧，但是不即个无用，其实是代表咱人的即种骄傲伫咧。感觉所有的代志只有我才会当解决伫咧。咱咧扮演上帝即个角色伫咧，咱靠家己的努力，毋茫有当有即个成果伫咧。结果咱是发现咱愈来愈无用伫咧，愈来愈无安息伫咧。但即个安息是上帝想以来，咱会当得到安息。咱有可能讲，安尼是伊无定，伊袂晓安排。我来家己来安排一个非常讲究休闲的即种生活伫咧。哦，用足多钱的，用足多时间去想，但是结果咱也发现讲，咱无办法得到即个真正的休困，因为咱拢是干那表面啊点。你的心灵咧，你的心灵绝对毋是靠足多即种计划。我今仔要去倒位，然后要去倒位，哦，要去看这啥人，然后你甲你的心灵无甲上帝伫遐来发生关系，你哪有可能咱得到真正安息？咱看安息只不过是表面，咱家己认为安息。安息即个伫英文叫做 rest，take a rest 就是你着逐项代志拢莫做休困，但是伊搁较包括是咱全人的安息，身心灵拢得到安息，毋是干那身躯得到安息啦。你要身心灵拢得到安息，你只有到上帝面前，伫遐来领受主的安慰，主互咱的祝福，然后倒转到伫咱的生活中间，你才有可能伫咧。咱基督徒需要伫每工的主日的时，咱来敬拜上帝，咱来用光伫伊，然后搁来领受到伊互咱的即个安息。伊主要所甲咱讲，愿恁平安，伊就是爱咱真正伫伊的听，伫伊所享受的平安中间来得到安息。基督徒伫即个时代，咱无要求咱逐工就拢爱
规工安尼做，虽然伫遐讲，你毋是爱做属灵的怪人。所有讲的拢是迄种，只有属灵的无咱无安尼，但是咱来享受，咱来享受上帝所享受互咱的即个生活。你若搁较欢喜，搁较喜乐，搁较迄个享受即个生活，搁较得到安息。所以毋通袂记，咱基督徒的表现会当见证的这样代志。你常常讲，咱基督徒要有喜乐，但是你目头常常割掉咧，即种2条线、3条线，你想讲，敢会当做真好的见证啊？你感觉大摆讲我会得到头棒，但是却定定即个重担伫咱顶里，讲我要交托，祈祷煞是马上家己佫无用啊，要死，逐项拢摕起来家己做。咱咧扮演着上帝即种角色的，基督徒最好的见证是你咧日常生活中间，就来惊大人就看出来，毋是你讲的话，毋是用嘴讲的，互人知哪定，人看你的行为，看你的生活就知影，你会当真喜乐的，你会当享受上帝所要互你安息，你会当享受上帝掌管下面的即生活。咱毋茫伫即礼来开始，咱开始会来想象。你来想，你要安怎安排你真正即个安息？上帝爱咱伫主耶稣的内底会当得到享受安息，所以你应该会让一个时间分别做成，单单靠伫主的面前来享受甲主的即种同在，主会掌管伫咱的生命，你会当真正去享受即个安息伫咧。咱刷落过几啊礼拜是要来看讲，因为即个神真正会当互你得到安息的，会当透过平常时的即节期中间，咧提醒咱啥物代志要注意无？安息最后就是要互咱来得到救，希望咱真正明白即意义。伫旧的圣诗中间209首，一首圣诗叫做《安息圣日第一号》，可惜即首圣诗真少人，可能较少人唱款，所以到新的圣诗中间。已经无即首诗，即首诗用台语写，写讲安息圣日第一号，心心靠主免烦恼，清早困起求天父，大温享受好天下，祈求圣神大降临，帮赞兄弟传福音，上帝对德就幸福，欢会信主入天国。你安尼读，你毋听讲这新圣诗有一个押韵伫咧？足水的言语伫遐咧讲，伊就安讲呐，圣日你会当安息伫主的面前是第一好的，因为呐，你会当靠主，你就免烦恼啊。你甚至清早起来，你若求天父，天父就想将整个你所关心的拢享受互你啊。圣神降临伫咱中间，咱就会当有气力去传福音，咱就会当对德就要降服伫主的主权下面。你毋到即种领受，你每工的灵修，你的安息。应该有即种嘛，会即种领受伫咧。即个摆中间，咱有即个小组，毋茫这题目会当诚做咱的学习。伫小组中间来讨论，毋茫咱逐人拢有当伫咧真正即个安息伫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主，阮感谢，互阮伫即礼拜开始，一个月中间，阮要来学习安怎享受主你所享受、所应允的即个安息。互阮知安息毋是干那无做代志伫遐。安尼若定，安息乃是要转到伫主你的面前，因为你称即个安息最圣，只有到伫主你的面前，阮才会当享受真正即个安息。然后阮领受你的疼，领受你的转到伫阮而且日常生活中间，阮伫遐出伫疼，去甲别人分享时，阮就真正得到即个安息。主你帮赞，互阮当真正明白啥物叫做安息。伫来即礼拜中间，互阮伫主你享受真正安息。献上阮的感谢甲困扰，主所教是主祷文来祈祷讲：阮伫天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伫成，伫地亲像伫天里。阮的日息今仔日互阮，赦免阮的过负，亲像阮也赦免过阮的人。无你带阮入去，就救阮脱离迄个歹。因为国、权力、荣光，拢是你所代代无尽。阿免。